第1126集，索取更多。有时候我真的是恨你，但是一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又不忍心。莫小鱼站起来看了一眼白鹿，说道。到了门口，莫小鱼也没转身，只是停了一下，继续说道。美国的事儿，谢谢了。如果没有白鹿的安排，莫小鱼去刺杀唐纳德可能不会这么顺利，所以无论如何，在唐纳德这件事上，白鹿是帮了莫小鱼忙的，这个情莫小鱼记着呢。就这么走了？白鹿问道。不走你管饭。莫小鱼苦笑道，说着就要去拉门把手。忽然他听到背后轻微的脚步声，虽然很轻微啊，但是莫小鱼却听到了其中的急促。他回头一看，白鹿朝自己急速走过来。在他的惊愕中，白鹿双手搂住了他的脖子，脚尖微微点起，樱唇盖在了莫小鱼的嘴上。在莫小鱼的记忆里，这是白鹿第一次这么主动地亲吻自己。他开始时是麻木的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，直到这个吻持续下去，莫小鱼才意识到这是真的，不是虚幻。随即他伸开双臂，将白鹿紧紧抱在怀里。因为用力过猛，他听到白鹿鼻腔里发出的一丝嘤咛，并且在他的唇舌之间得到了更多的回应。莫小鱼一个转身，将其顶在了木门上。他不再满足于只是一个吻，因为他还想索取的更多。白鹿也以为一切都会水到渠成，因为他知道莫小鱼的色，所以一直都吊着他，眼看吊不住了，想要玩真的的时候，莫小鱼反而是谨慎起来。莫小鱼停止了手头的一切动作，松开了已经情动的白鹿，喃喃道，其实你没必要这样，我会做好你说的事情，尽力做好。我先走了，刚刚对不起啊。莫小鱼说完，拉开房门，夺门而逃。屋子里只剩下白鹿慢慢地蹲在地上，双手插进头发里，恨恨地揪着自己的头发。这简直是奇耻大辱啊！莫小鱼居然把自己当成了是在出卖色相，换取他的帮忙。这混蛋把自己想成什么人了？莫小鱼也没有马上回房间，而是到了楼下的休息厅，抽了一支烟，好一会儿才缓过神来。对于白鹿，他实在是不敢像以前那样100%的信任了。对于一个连信任都要保留的女人，他怎么可能会轻易的和她在一起呢？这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。回到房间，看到完颜柔嘉正在客厅里看书，一双大长腿裸露着。莫小鱼心里的火气一直都没有得以释放，此时再看到完颜柔嘉这样子，于是不容分说，上前抱起他，就冲进了卧室里。你今天怎么了？疯了一样？事后，完颜柔嘉依偎在莫小鱼的臂弯里问道。没什么，看到你这么迷人，兴奋了呗。莫小鱼掩饰道。切，我还不知道你啊，肯定是哪里受刺激了，要不然才不会像牲口一样呢。以前你可不是这样的，温柔的我都快要睡着了。完颜柔嘉想起自己还是公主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的莫小鱼真的是很温柔啊。哦，那你是喜欢温柔的还是喜欢野蛮的？哼，只要是你我都喜欢。完颜柔嘉说道。哎，李元日还是没有任何的消息，所以我不想让你回来，主要就是怕他神出鬼没的又从哪儿冒出来对你不利，那我岂不是要后悔死了？莫小鱼说道。我不怕他，上辈子我都不怕他，这辈子有你我更不怕他了。完颜柔嘉紧紧地抱住莫小鱼说道。此时啊，南国已经有点热了，在香港的房间里必须要开空调才能待下去，但是在北国的沈阳，此时的温度刚刚好。殷康宁站在王朝酒店的落地玻璃窗后面，不远处的塔吊就是汉鼎集团出事儿的那块地，和当地村民发生了械斗，死了三个人，他在这儿已经待了10多天，还没处理好这事儿。
对方要价太高，三个人一千万。明明知道这是讹诈，但强龙难压地头蛇，全国媒体都聚集到了王朝酒店下面的大厅里。他自从来到这里还没出过这家酒店，一来不安全，二来有媒体堵着，想要出去见见死者家属都见不到。此时身后的门开了，蒋玉然走了进来。什么事儿？殷康宁问道。殷总，开盘了，下挫 2% 啊。蒋玉然说的是汉鼎集团的股价又跌了。妈的，这帮媒体天天炒作，股价不跌才怪呢，这么下去得不偿失了。你赶紧联系一下梁总吧，谈谈合作的事儿。看来我们在沈阳这一站是栽了。殷康宁回头看看蒋玉然，无力地说道。英总，那女人背后有人呐，这么大的公司她没能力独自撑起来。这件事发生之后市里不哼不哈，看来这位梁总在市里的根很深呢。蒋玉然说道。说再多都是无用了，如果能从这里抽身那就放弃这里吧，毕竟也死了人了，这事儿说破大天去也是我们没理。这帮混蛋怎么就能打死人了呢？这也是殷康宁百思不得其解的地方，而且到现在自己也没见着凶手，已经被关起来了。这件事怎么看啊，怎么都像是个圈套，但有的时候就是这样，明明知道这是个圈套，可是还是要钻。梁总是一个女人，一个40多岁的女人，风韵犹存，看起来没有那么大年纪。走进会客室时，殷康宁已经在等着了。哎呦，梁总啊，可算是把你盼来了。早就听说梁总是这东三省数得着的女中豪杰，一直没机会和你见面，今天见到梁总真是荣幸啊。殷总客气了，我再厉害也就是个小公司而已啊，哪像殷总家大业大，您是上市公司，我的那点产业啊不值一提。梁红梅客气道，嘴上客气，可是气势上一点不客气。这位是？殷康宁看了看跟在梁红梅身边的一个年轻人问道。啊，这是我助理。梁红梅没说这人姓什么叫什么，但是如果莫小鱼在这儿，估计他下巴都能惊下来。